Here's to the ones that we got. Cheers to the wish you were here. But you're not gonna drink, bring back all the memories of everything we've been through. Toast to the ones here today. Toast to the one that we lost on the way. Gotta dream, bring back all the memories. And the memories bring back, memories bring back you. 老板，哎，今天带我们去哪玩？啊，水壶带了有没有？包包带了，就差小零食有没有带？我们今天来那个支援社大杯的首创比赛，听说是第一届哦。哎、欸，对，第一届，对啊，对，你怎么比我清楚啊？我当小编也是要做功课的，好不好？对啊，好像我们来到这个地方还不错，就是、那个、这是什么地方？你不能讲这个地方，欸、我要真要讲啊，你是，我就喜欢打乱你的节奏，因为你那样铺梗真的会铺很久，对。淡水的这个叫做骨牌仓库，哦，有没有？环境很优美，有没有？不是那一边，哦，是这一边。啊、哦，很环境优美哈、哦、啊！淡水骨牌仓库是早在这个清朝，有没有？1890几年的时候，它一开始是一个，那种贸易的洋行盖的仓库啊。那时候主要淡水是很重要的那个出口港嘛，比如说茶、啊，然后樟脑啊这些东西哈、哦，它就是从这边淡水这边出去，它、啊、这边有仓库。它、啊、后来那个英国的那个骨牌有没有一个那个贝壳那个啊？那个石油公司，好、哦，他把这边买下来，然后这边就做一些除油草啊，跟他们煤油的仓库这样子，啊、哦，后来因为那个二次大战，啊，二次大战的时候，那个因为台湾是日本的那个地嘛，啊、哦，然后那个美国呢就针对这个比较重要的这种军事设施去轰炸，啊、哦，所以这边那时候被轰炸了，啊、哦，就烧掉了，然后后来就没有再使用了。啊，后来呢？这个国民政府哦，迁台哦，来台湾了吗？为什么变成立？我们不是知道吗？为什么？啊，反正国民政府就来台湾了，哈、哦，要接受这个地方啊。但是就是因为有一些土地的争议嘛，哈、哦，产权的争议啊，地上建筑物还是骨牌的啦，啊，但是土地被征收回去了啊、哦，然后。后来就一些争议打官司啊，啊，最后本来这边是大陆的预定地，然后本来要被拆掉，然后后来就是经过地方人士的一些争取哈、哦，那骨牌呢就把这个地上物捐赠给这个淡水的文化学会，然后也把它定为这个古迹，然后就保留下来这样子啊、哦，那现在就是2000年的时候呢。淡水的社区大学呢、哦、正式进驻、哦、成为第一个在这个古迹、开始脱了第一个在古迹的这个社区大学，你知道我旁边好多人，我好尴尬啊、哦、好，那我们要继续进去看一下好，我们继续看一下所以现在带我们去看比赛现场，对啊，进去看一下啊、哦、我们看一下环境好了、啊、等一下再进去里面，好啊，对啊啊，这个地方怎么来呢？你是想逃避人群呢、啊？你是真的想带我们去看？我真的想跑啊！因为我不方便拍后面到底有多少人群、啊。人山人海，有没有看到？啊，这个地方怎么来哦？我们就到那个淡水捷运站，然后出来之后呢，沿着河岸，然后往台北的方向走，就是跟老街反方向，然后继续走就会看到这边啊。他这边就是这边是有几个仓库啦，然后他们除了社区大学那边上课之外啊，他们这个空间还不错，很优美，然后会有一些活动啊，就是假日啊什么会有一些展览啊，或者办一些活动啊，如果大家觉得诶这边不想要在那个那么吵杂的老街啊，这边还不错啊，就是环境蛮好的啊，这边就是他几栋建筑物仓库啊，然后它后面这边是有它的那个以前的除油槽，哦，那再过去就可以看到那个淡水河，看得到吗？淡水河，哦，相当不错的环境，大家以后有机会的话可以来这边走走看看哦。这样哈、哦，那等一下我们进去看一下它的那个比赛的场地，走。
现在就是我们这个比赛的入口，然后现在大家准备进来，先准备一下。啊，等一下比赛就开始了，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环境哈。没有，全国杯，哦，全国社大杯首冲挑战赛不认识字。啊，你要到我们走的？哦哦，走走走走。啊，你们很省哦。啊，我们这边支援用比赛豆来煮 espresso， 然后让大家喝喝看，就是首冲跟 espresso 的这个差异。然后这边是比赛场地。到时候会有三组的人马一直在上面比赛，然后这边还有一些赞助商在那边。好，就这样，等一下我们就来准备一下喝 espresso， 先开机一下。好，老板，你们现在带我们到哪里？哎，你刚刚不是讲了吗？嗯，第一届全国社大杯首冲挑战赛，好，这主办是中华咖精品咖啡推广协会主办，然后邀请就是全国各地的这个社区大学，好，来参加这个比赛。好啊，这个目的是说，因为我们参加社区大学的学生啊，就是对于他还不算是很业界的人啊，那希望借由这种比赛啊，让他们有一点这个比赛的这种参与感，然后有点表演的舞台，表现的舞台啊，让大家觉得学咖啡这件事情真的是还蛮有趣的这样子。好，那后面这边是我们的比赛现场啊，那看到他其实有三个比赛台啊，然后现在目前是只有一个在比赛，然后会有三个专业的味觉评审，然后一个应该是主审，然后就是跟一般的这个比赛规格一样啊。那今年是第一届啊，那还不错哦，今年第一届就已经有72位选手了啊，来自全国各地的选手啊，那帮大家加油一下，加油加油加油，帮谁加油？帮大家一起加油。对，好，就是这种比赛，就是对于这种，刚开始学咖啡的人啊，就是还就是可以锻炼一下自己的那个技术啊，就是上台的这种这个稳定度啊，稳定度其实很重要。你不要说，比赛我平常都不会比赛啊，但是你在煮咖啡的时候，如果旁边有人在看，它其实有差。好，就是就算你是在家里煮，或是在你的店里面煮了，没有，你刚开始的时候如果在那边煮，然后很多人在旁边看的时候，其实还是有点心理压力。好，还可以借由比赛的这个舞台齁，锻炼一下自己的那个稳定度，然后还有那个临场的这个气势啊，先呛会不会喝这样子。不管我会不会煮，你会喝再说。好啦，好，那我们看一下大家比赛吧。要不要去看一下那个整个场地啊？看你啊！然后走，不用跟着我走吧，你就看场地就好了。我洗牙。然后这还有一些赞助厂商啊，就是大家一起共襄盛举。看那边，看那边。有没有很有比赛的感觉？然后大家都要准备大包小包这样子啊，这边有选手名单呢。有没有72个？不是我乱讲，是真的有，好不好？虽然这也可能是随便填上去的，没有。好，你认真说来。没有。好啦，好，算还不错，比赛算还不错，72人来报名啊。好啦，看比赛，看我干嘛？看比赛。
始了吗？早就开始了。你就这样子，往前面如果开始飙脏话这样子，我的形象无所谓啊，反正我还是会放上去啊。欢乐一点，欢乐一点。好啦，啊，今天忙了一天哦，就是在这边支援一下，就是组个用比赛的赛豆用 espresso 呈现，然后给大家喝喝看这样子哈，然后。今天经过一整天的比赛，等一下就快要揭晓这个比赛的成绩哈。然后整天的过程啊，有稍微有一些选手来我们这边单位喝一下 espresso， 然后稍微浅浅的聊了一下啦，然后觉得哎，就是有些人就说哎，就是在下面煮，虽然很就是平常在家练习都不会紧张，然后上台就不一样，然后很紧张这样子。然后可以看到就是，那个热情啊，哈，就是，在咖啡界做了这么多年哦，那有时候做一做会发现好像看不到那个热情，但是今天这个比赛会发现，哎，真的感觉又回来了哈，就是小弟在下不才，我曾经也是一个比赛选手，比赛一年。啊，那个有那个，你会知道那个比赛的时候，你需要准备很多东西嘛，哈，然后要练习，虽然同一个动作你要练习很多次，你才会熟悉，然后啊，比赛现场的时候又有比赛现场的状况啊，比如说器材的位置啊，或是环境啊，或者桌子连桌子的高度啊、宽度不一样，你就会觉得哎，就是不太熟悉这样，那个紧张感又来，然后又像台下那么多人，然后那个紧张感又来，那这个。觉得哎，真的还蛮有趣的啊、哦。那不管怎么样哈、哦，就是祝福大家的这个比赛成绩都很好。这什么官话？大家都好，那谁好啊？就你不好、啊，就我不好、哦。对啊。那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冠军奖落谁家？哎，第一届全国社大杯首冲比赛第一届的冠军呢，厉害了吧？哎，做特效，做一下震撼感嘛。对。好，等一下我们来看一下成绩。点礼。